家的意愿跟想法。我想我们先取得一个相当程度的谅解跟共识以后，我们才会有比较清楚的一个决定。我想目前最重要的就是如何把花莲地方建设起来，造福更多的乡亲百姓，这是我们肩负的责任，也是我们应该要承担面对的最紧急的事情。那对于呢朱主席朱立伦朱主席以及郝龙斌郝市长整合整个国民党，用大的智慧跟大的格局跟大的善意，我相信呢国民党应该会在这个朱主席领导之下会有一个崭新的格局。我们也祝福朱主席跟郝市长不过昆奇目前最重要的责任就是要好好的承担花莲县应该发展的方向，以及120多项要立刻落实的这些政策跟地方的建设，如何繁荣花莲，带来人民的幸福，是我首要的工作。所以这些事务都要告一段落之后，我们会探求民意，走访基层，花莲人必须凝聚一个共识以后，我们才会做一个相当的一个决定。